当时树舞台拿到这首歌的时候，就非常的开心，我就很想好好的表现一下，所以说这一次就再一次的让你们看一下 snapping。 开始。我好瘦呀，随机舞蹈开始。啊，相当的。こんにちは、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。私はスリチです。私の誕生日は2000年の8月20日、獅子座です。私は日本語アニメが大好きです。背书感太强了，这不是背书，哎，我争取下次可以给大家录一首日文歌的 cover， 随意随意就在这儿立 flag。这首歌是大家熟悉的 Snake， 这首歌呢，有很多遗憾的地方，也算是弥补吧，拍出来的效果能满意就行。凌晨四点钟，我还没有下班。对，因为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其实也还好，但是感觉就是要追求，不说完美吧，就是我觉得得好一点。然后，我在舞蹈上有可能有点偏执，所以就一直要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。然后完了过后又到这个点了，然后我们就整个一个大滴泪，唉。但是终于结束了哇！我自己是因为我是每跳一遍就会去看监视器，我觉得还是有些地方还是挺满意的，然后所以说就希望最后剪出来的成品也好，然后大家看到的版本也好，希望就是大家能够喜欢吧，然后我自己也能满意，给自己留下一个好的这么的一个cover 作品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拜拜，我下班啦。